行，生态乡村游，欢迎收看由新美集团为您特别呈现的节目。今天呢，我们继续鄂尔多斯之旅。这个季节来到鄂尔多斯的东胜区，那可是一个休闲避暑的好地方。据说啊，游客来到这里呢，都会去走一段貌不起眼的乡野土路。当然，这条土路也让我们的外景记者产生了很大的兴趣。这究竟是为什么呢？今天的节目，我们就从这条路开始说起。美丽中国乡村行，大家好，我是江兰。这一站我们来到的地方呢，既有着深厚的历史积淀，又有着现代文明，它就是美丽的塞北名城鄂尔多斯。这里呢，确切的说呢，这里是鄂尔多斯市东胜区。哎，你等一下，我还没介绍您，怎么就跑出来了？那既然这样的话，你就给电视机前观众朋友们做一个自我介绍吧。大家好，我是这次美丽乡村行的推荐员王九龙。九龙啊，既然你是推荐员的话，那你告诉我，今天你带我去哪里呢？这个我当然是有备而来了。是吗？你看，这是什么？羊肚子手巾啊？什么呀？你仔细看看。哎呀，是一张藏宝图吗？对啊，是一张地图。羊皮地图。哎，可以看到上面写的有这个字，还画的有城墙、河流。对啊，这是哪里呀？看这里红线标注的地方。嗯。南起秦都咸阳。嗯。北至九原郡，这就是历史上鼎鼎有名的秦直道。天下只有一个大秦，朕就是这个大秦的第一个皇帝。朕要做先王没错，即刻大修驰道，两年后从咸阳发出一辆车，必须四海畅通无阻。公元前212年，由秦始皇下令修建的这条快速公路，南起秦都咸阳，北至九原郡，全长700多公里。由于道路大体南北相直，如剑直劈，故称直道。起驾！陛下，中下这条弯弯曲曲金色的丝带，是我们即将修建的大通道。如果这条大通道修建而成，从咸阳至九原郡，5天5夜便可到达。这里的风有点大，而我现在所在的地方呢，就是秦直道古遗址的石碑前了。再往这边看呢，就是一望无垠的茫茫草原，隐约呢还可以看到秦直道的古遗址。那么再往这边看，不远处呢就是现代化的高速公路了。那么站在这两条道路之间呢，真的是不得不感叹历史的沧桑和现代文明的快速发展。如今经历2000多年的风雨洗礼，秦直道遗址依稀可见，现保存最完整的一段都在鄂尔多斯的东胜区境内。九龙，我们现在走的这条土道是当年大秦直道的遗址吗？当然不是了，这是一条模拟当年大秦直道的微缩景观。哦，那这条道大概有多长呢？这条道呀，大概有4公里呢。4公里，可以看一下，从这儿望过去的话，是一点望不到头的，而且呢，还可以看到旁边有烽火台，还有重重的关卡，觉得挺壮观的。那么当时的大秦直道大概有多长呢？这呀，可就长了去了，大概有700多公里呢。可想而知，在当年的秦朝，这是一个多么浩大的工程。哦，怪不得也被世人称为史上第一条高速公路呢。旧时秦直道，如今旅游线，外地的游客来到这里，可以踏寻帝王的足迹，一睹秦直道的风采。哎，你好。你好。你好，请问你们是来这边玩的吗？是。你们是哪里人呢？我们是从浙江来的。浙江来的，大老远跑到这儿来啊？啊，觉得这边怎么样啊？挺好玩的，感觉挺不错。来到这边可以看到辽阔的草原，心情挺好的，然后还可以品味一下这边的猛餐。古代秦直道的修筑，加紧了秦朝、汉朝中央政府与北方各地的联系，对于当时的军事防御、经济文化交流以及民族团结起到了积极的作用。如今围绕秦直道的旅游项目开发也是丰富多彩，您看，游客可以穿上古装来拍一张旅游纪念照，是不是感觉不一样呢？
我们现在来到的这个地方呢，就是模拟当年秦始皇派蒙恬大将军去修筑大秦直道的一个场景。可以看到这里呢，最大寡人就把修筑直道的任务交给你了，记得不要有说未战哦。寡人真是日理万机啊。哎，九龙，九龙，九龙、啊、别入戏了，赶紧走吧。哦，好好好。离开了大秦直道遗址，推进员九龙又会带着香兰去哪里呢？他们的兄弟们玩到啥子的白日的梦的呀。哎，九龙，他们这是在举行什么仪式吗？对呀、啊、这是一个欢迎仪式呢。是在欢迎我们呀？当然了。哦，那刚才那个蒙古大哥说的一连串是什么意思呢？让我们去品尝单于盛宴呢。单于盛宴了就是美食了。哇，在这样的一个地方品尝美食还是第一次呢，赶紧走吧。走进单于大帐，当然要换一套行头。哎，九龙，我发现咱们俩的衣服不太一样，这个衣服有什么讲究吗？我穿的这个叫做单于的衣服、嗯、你的呢相当于单于的皇后，就叫胭脂。胭脂名字很好听。哎，我这个是个牛头，你这个是一个虎头是吗？对啊。哦，象征着帝王之尊。对。哎，这衣服挺有感觉的，是不是应该落座了？对呀、啊，赶紧吧，赶紧走吧。怎么样，穿上这身衣服坐在这里感觉怎么样啊？嗯，有一种君王的气势，感觉果然不一般啊。单于盛宴这项旅游项目是让游客体验历史上草原游牧民族食肉饮酪的饮食习俗。游牧民族性情粗犷豪放，每次盛大的聚餐必有酒肉歌舞相伴，用来庆祝战争的胜利或是表达愉悦的心情。当然，欣赏精彩歌舞的同时，美味的菜品千万是不能错过。丰盛的大餐已经上桌了，来看一看啊，摆的是满满当当，我都不知道从哪下口了。这个太简单了，按我们当地的风俗来讲，首先要吃的是白食。白食、啊、白食是不是就是白吃不给钱的意思？什么呀，白食是奶制品的意思了。哦，奶制品，就像这种是吗？对。这个是什么呢？这个叫做奶皮子。奶皮子。对啊，你有没有自己熬牛奶的时候上面会有薄薄的一层，就是这个啊。有的有的，但是没有这么厚呀。对啊，就是因为本地的牛奶非常的新鲜，然后营养非常丰富，嗯，然后才能熬出这么厚的奶皮子来，闻起来就很鲜香。对，你试试。嗯，很鲜。很鲜吧？对啊，感觉这个牛奶的精华全部浓缩在了这一小块里面。 对，这真是浓缩了牛奶的精华。嗯，不错。还有什么吗？那我再向你推荐一下这个。这不是拉面粘在一块儿了吗？不对啊，这个也是奶制品，这个叫烙胆子。烙胆子。对，你尝尝这个味道。嗯，脆脆的，口感不错。酸酸的，酸奶做的是吗？对。另外，用奶制品做的白食，还有这道鲜奶油拌炒米，也是独具特色。嗯。这个鲜奶油拌炒米非常好吃，因为奶油啊非常鲜，很纯正。这个炒米呢又脆脆的，很有嚼劲儿，所以拌起来呢非常美味。接下来要上的烤全羊才是今天单于盛宴的重头戏。烤全羊饮食文化内涵丰富，系上红色的绸带，寓意隆重热烈，喜庆吉祥。而整只羊的形状则代表全心全意，完美无缺。您看，江兰和九龙还被热情的邀请为烤全羊剪彩。这个应该怎么剪呢？这很简单呀，只要在羊的额头上画一个十字就可以了。额头上啊？对。那我来。为什么要在额头上画十字呢？这个呀，就代表十全十美的意思了。对，那样再来一道。剪彩过后，厨师会把整只烤羊按不同的部位细分开来。您看，这皮酥肉烂，油脂顺流，真是让人垂涎啊。
哎呀，我的最爱上来了。哎，等一下，等一下，你刚才给我介绍还没介绍完呢。除了这个白石，还有红石和绿石，对不对？对啊。那我相信这个肯定就是红石了吧？他挺聪明的嘛。当然了，我还知道啊，这个红石除了有这个烤全羊，还有牛排，还有这个烤肉，都是。哎呀，既然都知道了，还说什么？快吃吧。来。烤全羊吃法讲究，按皮、肉、骨的顺序，由表及里逐样品尝。吃到嘴里，口感肥而不腻，瘦而不柴，让人回味啊。不到长城非好汉，不由此道更一叹。游牧风情休怡餐，豪情壮志把酒欢。单于盛宴讲究每上一道菜都会有一段歌舞表演，游客在轻松愉悦的氛围中，既品味了美食，又对蒙古族的习俗和文化多了一些了解。哎，这道菜里面放了两块石头是做什么用的？哎，你这次问对了，这就是著名的石头烤肉了。石头烤肉？对呀。石头烤肉呢，就是通过石头加热来把肉烹制成熟。嗯，然后你在吃之前啊，还可以这样揉一揉石头，你搓搓有点热是不是？哎，是热乎乎的，很舒服。对呀，这个还有通经活络的作用呢。那我得多揉两下。其实不管是白石还是红石，这些特色美食现在还开发成了旅游休闲食品，既带动了当地的旅游经济，又满足了外地游客的消费需求。真的让人感觉到好像在大草原上驰骋一般。对啊，你不是很神奇吗？嗯，只要两根弦就能演奏出这么完美的乐章来。对呀，而且我发现它这个马头琴呢，你看上面这个马头雕刻的非常精致，而且我发现这个乐手拉的也是如痴如醉。那你不要试一试啊？我很想试一下，麻烦问一下，我可以试一试吗？可以。可以啊。来。嗯嗯。下面呢，为大家激情演奏一曲《我和草原有个约定》，这个九龙同学伴唱。好啊，开始。我和草原有个约定，相约奇迹在心中一生。如今走到了草原的开发，停停停停，我实在受不了了。鄂尔多斯的东胜区是夏季休闲避暑的好地方，游客来到这里有一项竞技比赛项目一定不能错过，它最能体现蒙古族汉子的粗犷和豪放。哎，九龙，你现在带我来看看这是摔跤比赛吗？对啊，这是我们草原上摔跤博客。哇，看起来很壮观啊。我刚才看你们两个都倒在地上了，那是谁赢谁输呢？我输了。你输了？嗯。那规则是什么呢？规则就是谁先倒地就谁输。比赛规则倒是很简单，就不知道旁边观看比赛的游客有没有胆量上去较量一番。九龙，九龙，你也上去这么摔啊？行啊，可以啊你。还是算了吧。你看这个摔跤比赛，觉得怎么样？挺过瘾的。很过瘾。对对。你自己敢上去试一试吗？啊，真不敢。不敢。嗯，对。在整个景区游览，游人除了走秦道遗址品特色美味，在景区展示的一些模仿古代君王乘坐的马车，以及战场上用到的器械等等，都让游客增长了不少的历史知识。我是从陕西过来的，来到这里面了解了一些秦汉和匈奴的历史。而且体验了这里面的烤全羊，非常味道非常鲜美。九龙，这个大型木质器械是做什么用的呀？这个呀是古代时候工程用的弩车。弩车？对。哦，我看到了，这下面有轮子，前面呢还有弓箭一样的。对。那这个转盘是做什么用的呢？这个呀主要是为了给这个弩车的弦上劲儿。嗯。然后通过这个扳机再把大型的弩箭发射出去。
哦，那射程大概是多远呢？据说有800多米，杀伤力非常大，有史为鉴哦。放箭！是。光说不练假把式。没错，刚才我们看到的这个弩车啊是没机会体验了，不过呢我们可以在射箭场上一决雌雄。雌雄咱就不用决了吧。啊、走吧。九龙，咱们这样比啊，每人射五箭，整体的命中率谁的高呢谁就赢了。好啊。好，我先来。您瞧瞧，江兰这手法不错呀。嘿，一箭中靶，再看第二箭又中了，第三箭，第四箭，第五箭，真是百发百中啊。五支箭全部都射到了靶上，虽然这个环数不是很高，但是我相信呢九龙同学肯定比我好不到哪去哦。接下来你上场了，加油加油。九龙这第一箭就出师不利呀，再看第二箭，脱靶了。第三箭，哎呀，射偏了。不带这样让人的啊。我觉得到现在吧，这已经没有比赛下去的必要了。但是本着体育比赛精神的原则，我决定还把这两箭射下去。加油。好。看看第四箭会怎么样呢？好。终于中靶了。最后一箭，哼，又射中了。两人最终的比赛结果是5-2，江兰以绝对的优势胜出。行了，别在这儿待了，赶紧去下一个场景吧。哎，出镜词儿还没说呢。面对这样的成绩，还让我说什么呢？无话可说。这次的鄂尔多斯东胜区一行呢，真的是让我领略到了不一样的边塞风情。在这里呢，我们不仅品尝到了丰盛的单于盛宴，而且呢还了解了大秦直道的厚重历史。最重要的是呢，我看到了鄂尔多斯羊绒业为全市的经济发展添上了浓墨重彩的一笔。美丽中国行，生态乡村游，我们继续出发。的确啊，鄂尔多斯的东胜区可以说是历史和现代并重，有着丰富的旅游资源。游客来到这里，不仅可以体验边塞风情文化，还对秦汉历史又多了一些了解。更让人称奇的是，羊绒还能做成图画，成为了旅游商品，为我们的生活增添了缤纷的色彩。好了，今天节目就到这里了，下期节目我们不见不散。一座隐藏于湖心的溶洞，究竟藏着什么秘密？一个比一个娇贵的鱼类，又缘何能在这里定居？神奇的水，神奇的岛，神奇的美景，寻找人间仙境，我们现在就出发。美丽的东江湖，我爱你。东江湖上寻仙境，敬请关注。